我一边唱一边跳的可不可以？唱跳，你是真会唱跳，我还是假会唱跳，很非常认真的那种唱跳呗。肯定是我每一场都很认真的，真的。我难道像不认真的吗？你知道我为什么要这样看你吗？嗯。因为我这样看你，才能把你放在我的心里。行，咱应该那个，哎妈呀，给我整不会了，被男生撩了，家人们。行行行，那咱展示吧。那个稍微那个啥呀，好好好，我怕你热，主要是嗯。啊，我明白了，好，我懂了。嗯。OK， 唱跳啊，家人们又来了，唱跳了，又来唱跳了，咱看怎么事儿。怎么拉上了？我懂了，我懂了，对面家人，我知道什么意思了，我懂味的。听了我眼眸，到底要怎样的口吻才能让内心点头？是我察觉不到的危险，是我察觉不到的危险，别离开挂挂在嘴边，让你慢慢靠近我。是我没有把握心跳的节奏，换来一条心碎的理由，别把成为心碎的理由。告诉我你现在的感觉，你的眼神都那么明显，别把结果拖延到明天。 Maybe we just be so down, anyone but you so down。 当月再次走上，呼吸都在膨胀，把心当你手掌，沦陷在你目光，伤心就不掉摇晃，我会开枪，左手保护你的脚，不会碰到你的背，右手托住你的心跳，不论向前或后退。如果你很信任我，手太高的原地的转个圈，烦恼都丢到了幻灯片，当我们站在舞台的正中间，如果我们的热情依然在增加，自然跳起上乘的爱情的伦巴，一起跳到下一个晚宴，到星星布满天，把飞逝的时间给留下，依然忘记美好的晴天，要拍照片，不知不觉就已经送你到楼下，目前这些美好的幻想还没到现，希望你的味道可以让我留下。 Maybe we just slow down, anyone just so wrong。 OK OK， 好好好，一首唱跳送给小明，还满意吗？明明满意，满意。明哥，好，凡哥太酷了。OK OK OK， 好好好好好，圆圆再见啊！祝明哥一路长虹，谢谢你们的家人们，谢谢谢谢。好，好，拜拜拜拜拜拜，家人们，拜拜拜拜拜拜，好，拜拜。